玉兰，落叶乔木，木兰科。玉兰属植物，我在湖南老家时没见过，也没听说过玉兰花。第一次听说是在广东，我认识一位林业局干部老李，他说玉兰是富贵树，过去有钱人家里才种。可我在苏州见到不单是园林，就是大马路人行道上也栽种玉兰。因为喜欢，我也曾在苏州房子的庭院里种了一棵玉兰小树，只可惜没有成活，或许是我家还不够富贵吧。白花玉兰略带一点米黄，有着高贵的气质，开花时一树的百花犹若香云，又像漫天群翔的白鸽。初春时节，暖风拂面，也带来玉兰花的清香，抬头望见，心会随着那摇动的花朵顿时畅快开来。一次我进入沧浪亭一个幽静的小院，忽然吹过一阵风，只见院中的玉兰树上白色的花瓣纷纷飘落。这一刻，站在对面一女子的目光与我相会，彼此一笑，美感就这样被共鸣，而无需言语。在怡园拍摄白玉兰，我将花朵重合在太阳正中，逆光下一片片花瓣清晰的交叠，玲珑通透，洁净梦幻，让人着迷。狮子林、艳遇堂前大院高墙下是景门相套，门上有匾额写通幽二字，门旁植白花玉兰树。前些天我去时花开正好，淡淡的阳光照射下，花朵的影子斜印在粉墙上，美丽极了。当我举起相机正欲拍摄，没料那阳光瞬间消失，我只得等待。时间过去近一个小时，无奈那阳光躲在云中就是不肯出来。玉美是一种机缘，错失便难再次相逢。20年来，我镜头捕捉到的美妙景致几乎没有同样。好花不常开，更何况这园林里娇媚的玉兰。